今日刚刚获得诺贝尔物理奖，被誉为最伟大的科学家李森正式踏上归国的飞机。本台刚刚收到消息，李森搭乘的飞机在空中爆炸解体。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废话。医生，我儿子怎么样了？真是个奇迹，你儿子已经醒了，各个指标比正常人还健康。我不是在飞机上吗？飞机都爆炸了，我怎么还没死啊？我的身体怎么变得这么小了？小雨，没事就好，没事就好。我好像魂穿了，这个女人是我妈。妈妈接个电话。徐佳，还有半个小时节目就要开始了，你人死哪儿去了？你再不来就取消你比赛资格。对不起啊，导演，那个您再等等我行吗？我马上就到。小雨，妈妈，我和你一起去吧，医生说我很健康。超级大牌全球巅峰队比赛，领队呢？快点去化妆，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。他是谁？哦，导演，这是我儿子，他一个人没人照顾，我就……行了行了，你让他不要乱动，你赶紧跟我来。哦，好。小雨，你在这等我一会儿，别乱跑啊。最后54秒，有这么难吗？各位，本次比赛事关国家尊严，你们都是我精心挑选出来的龙国选手，所以本次比赛就看你们的了。队长，您放心，这次比赛我们一定赢。只要某些队员不拖后腿就行了。参加比赛还带个孩子，你们说说，咱们龙国队都弱到需要一个单亲妈妈来参加比赛。行了，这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注意团结。等一下，排行榜更新了，有人打破了记录，10秒，这不仅仅是新的世界纪录，而且还远远超过了曹博士之前的54秒记录。怎么可能啊？怎么可能有人轻松打破我的记录啊？难道我们龙国还有我不知道的高手？这要是把这种高手拉进我们队伍里，本次比赛必将夺冠。这么简单的东西，有必要这么夸张吗？那也这么快完成了？完成了，徐佳选手成功的还原了13解梦方。7分30秒，龙国队也前30分。好，徐佳，你的状态终于回来了。这女人怎么可能？时间到。到目前为止，只有这2名选手在规定时间内完成了魔方的还原，两队各获得30分，现在是平局。各位，小孩，你刚才的眼神很像你的一个老朋友。是吗？那你的朋友有没有教过你别挡路？我知道啊，就是因为你的提醒，那个女人才过了这一关，有点影响。不过接下来的挑战难度会再升级，
到时候我亲自会问。干得漂亮！飞机失事前，我曾看到过他。难道他跟我飞机失事有关？太好了，龙国队选手的还原也达到了99%。幸好咱们还有曹行啊。他就算了吧，第50步错了，满盘皆输。你个小屁孩，你懂什么？曹博士可是连续2次拿到国内超级大脑冠军的了，岂会在这第1关就被拦住了？怎么就是这2位？死活也放不进去啊！看来你们之间赛事水平都不高啊！嘿，你个小兔崽子！行了，跟一个小孩斗什么嘴？看看其他选手表现怎么样吧。妈，后手指！这是可以解开了。小远，这是你解开的，很难吗？难？哼，这个数字黄龙道在全世界能解开的不超过100，况且能在1分钟解开的，之前只有我一个。教练，这个数字黄龙道肯定不是这小屁孩解开的，你赶紧叫人把他赶走吧。是，小雪，你去调监控，马上查出刚才破解这个的高手，无论他提出什么条件，都给你答应，只要他愿意加入我们代表队。是，也对，等查出来呀，就可以把这个凑数的给开了。徐佳，待会儿比赛的时候，你若是敢拖后腿，我一定申请把你开除。放心，还不知道谁拖谁的后腿呢。各位观众，过去我们一直在问，全球最强的大脑到底在哪里？本期节目《超级大脑》将迎来最大规模、全球最强脑力争霸赛的最终决赛，欢迎闯入决赛的2支队伍入场。去吧，加油！首先，第1关的挑战是高阶魔方。周老师，你有没有发现这个魔方好像与我们之前所见的魔方都不太一样啊？不错，各位观众，此刻在我手上的这不是一个普通的魔方，而是被称为终极智力挑战的13阶魔方。每次转动它，相当于同时转动200个3阶魔方，而它的变化量级则是10的3600次方以上。这不是玩具，而是人类向多维宇宙发出的战书。今晚我们将见证如何用大脑征服这难度最高的智力游戏。这么简单的东西，也叫超级大脑？起点在西北角第2层，顺时针旋转2次，再逆推到第4层旋转3次。妈，后手指！小子，胡嚷嚷什么？赶紧坐下！终于让他看到了吧？
单亲妈妈就该在家煮饭，逞什么能？曹翔选手的进度很快，已经完成95%，应该很快就能还原。哇，不愧是龙国队的顶级选手，这个效率，其他人都望尘莫及啊！什么？寇国队的小野健太郎选手已经完成了魔方的还原，有请裁判。是刚刚用了5分钟，这难道是新的世界纪录吗？确认了，这的确是新的世界纪录！恭喜寇国队加30分！是他，谁重新选了？当然是我。主持人，这个小鬼不是我们的正式成员，他刚才选的这杯水不算，我申请重新选择。刚才那个姐姐拿的就是341号水杯，我可以确定。小赛，你怎么就能一定确定是这杯水？多简单，这些水和水杯确实都长得一模一样，但气味不一样。刚才走的那个姐姐身上喷了香水，所以在水杯里也藏了一些香水的气味，一闻就能分辨出来了。刚才陆部队也是用了这个方法，找到了正确的水杯。我相信小雨的判断，曹翔，我们还是听小雨的。凭什么听啊？啊！你们母子俩就想害得我们龙国队输掉比赛？对不对？我申请立刻把这2个人赶出现场。有请李怡小姐。这些水都是同源的蒸馏水，长得一模一样，怎么辨认啊？对呀，而且水是动态，就算我们记住了水的特点，只要稍微加晃动，里面的信息也全会被打乱。哎，你们看，这水上有一个小气泡，如果我们记住这个特征，或许就有希望获胜。蠢货，这气泡是不稳定因素，万一气泡破了，我们该怎么办？观众朋友们，大家都被辨水这2个字误导，想要辨认出这杯水，就要从这个容器上下手。这些杯子都是透明的，看上去似乎没有任何区别，但是世界上没有完美无缺的玻璃，就算经过打磨，在光的折射下也会折射出不同的纹理，所以我们可以通过纹理找到这杯水。曹博士，他们好像已经记住了。无妨，我也记住。说到家了，小子有没有家教？你在这儿记住了玻璃上的纹理，但那边的光线是不一样的，所以折射出来的纹理也不一样，所以你来记啦。你少在这给我胡说八道啊！好了，各位，双方的选手从这500杯水当中去找你们刚才观察的那一杯吧。很遗憾，又错。小子，你笑不笑？笑得你蠢而不自知。熊我挑的那杯水分数已经到手了。小子，你给我客气点啊！别以为有你妈站在你面前，你就不敢动手啊！自己菜还拿小孩撒气。曹博士，曹博士，算了。李队，快看，找到刚才10秒解开数字滑入道的人了。是他？这个小孩就是打破了数字黄金道记录的人。请在这500杯水当中挑选出你们刚刚观察的那杯水吧。哦，小野健太郎选手已经找出了他的那杯水，看他的样子，对他的判断很是自信呐。
现在让我来为大家公布小野健太郎选手的选择到底是对还是错呢？答案是，平时跟我斗得死去活来的小野健太郎，怎么可能连这么简单的挑战都没有？答案是正确，加50分。寇国队的总分现在来到了80分。他真认出来了，到底用的什么办法？它是靠气味。什么？跟你们解释，你们也听不懂。妈妈，这是341号水杯啊！小子，你别给我胡说八道啊！这么远，你能闻到什么？我怎么闻不见？那要不然你来选。我来选就我来选。真让那小子说中了。这里灯光不一样，杯子所折射的纹理也不一样。还歇着吧你！你干什么？看来龙国队也找出了他们所认出来的那杯水。小日元，你怎么能乱碰呢？你知不知道拿了这一杯就不能重新选别的了？妈，你放心吧，就是这杯。小子，你今天要是敢让我们龙国队输了，我让你妈妈。龙国队也做出了他们的选择，那么龙国队是否能够成功晋级下一轮呢？我宣布。等等，龙国队在刚才重新提交了答案。我宣布，结果是正确，加50分，恭喜龙国队。这小子，我果然没有看错。问你，小屁孩鼻子还挺灵啊！属狗的吧？算你蒙对了，瞎猫碰见死耗子。那你怎么不瞎猫碰个死耗子？喂，算你运气好。小雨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！他们就靠一个小孩赢了下来。这小孩到底什么来头？这个小孩居然用了我的方式过关，有点意思啊！我原本以为这场比赛又是一场碾压呢，不过他给我的感觉很像我另外一位对手。小雨姐，你说的是飞机空难的李森？没错，除了李森以外，他是第一个让我感到这么难缠的对手。立刻把这两个人赶出现场。两队，还是听曹行的吧，毕竟他现在是咱们队伍的主心。听曹翔的，他是我们队伍的主力。听到没有？赶出去！主持人，确认了吗？我确认，我不再更改。大家相信我，这次不会判断出错的。好，那就宣布结果。龙队的选择错误，扣5分。怎么可能？都说了，正确答案是我选的那杯水。少在这给我马后炮啊！刚才这都失误了。主持人，我问一下，我们是不是还有2次的选择机会啊？确实有2次选择的机会，但是每一次选错都会扣掉5分，那样的话就与寇国队的比分越拉越大。那就好，那就好，有机会选就行。这一次我绝对不会选错。还是听我的吧。你闭嘴！曹翔又做出了他的选择，那么这次的选择是对还是错的？怎么会是他？一个10岁不到的小孩，你这结构是不是出了问题啊？还有没有别人碰过数字滑入道？我查过了，今天一天就只有这个小孩碰过数字滑入道。哦，我明白了。曹博士，算了，曹博士，算了。行了，都别吵了，从现在开始听小雨的。领队，主持人，我们选择好了，最后一个机会，我们选择341号水杯。领队，
别！你怎么愿意相信一个小孩不相信我的？你忘了，咱们龙国队能取得现在的成就，那都是因为我。那你可知道是谁破了数字华容道的记录？正是小雨。什么？你说这个小鬼破了记录？开玩笑吧？您从哪儿得到的消息啊？啊，兵队，这个破数字华容道的人是谁都可以，唯独不可能是这个小鬼吧？行了，小雨，你有把握吗？不就是选杯水吗？有什么难的？好，主持人，请宣布结果吧。好，龙国队做出了第3次的选择，我宣布，结果是他是第一个让我感到这么难缠的女生。我听说你研究的课题一直都是电磁传播。哎，你这么小，竟然会查我研究什么课题？那你说有没有办法通过电磁干扰导致飞机电原子失灵，从而造起一场空难呢？发生什么事了？飞机的电子元件全部失灵，准备迫降。叔叔，你怎么不说话了？到底是谁？不是你的对手啊，静海3年级小学生。你从哪知道？谁告诉你的？谁告诉你的？谁告诉你的？叔叔，你怎么急了？快放开我！上去！你得怎么了？这个小孩的。你这个小孩不好对付，我没有必胜啊！怎么可能呢？啊，萧雨欣，你放心吧，这场比赛之前我已经做了完全的准备，所以我们只可能赢，不可能输。这场比赛我要让全世界的人都看见，我们空国人才是这个世界上最伟大的民族！哈哈哈哈！小雨，你为什么要空国人？不认识。妈妈，能借用你的手机打个电话吗？一会儿专线响了，对方挂了。这个电话热线是专门为李生而设的，只有李生一个人知道电话号码。可是，李生不是死了吗？是谁打的这个电话？观众朋友们，欢迎回来！现在即将开启超级大脑巅峰赛第3轮。在刚才的比赛中，我们可以看到龙国队暂时落后10分。那么能否绝地翻盘呢？接下来就由我来为大家介绍本次比赛的第3关。这是一张由 NASA 拍摄的仙女座星系照片，准确来说是仙女座的1/10照片，恒星数量也达到了1000亿级别。我们这一关的题目叫做星系拼图，我们需要选手在观察星系照片10分钟后，通过拼出仙女座星系照片，补上缺失的星系图片。什么？让我们进入这上亿颗星星？怎么可能办到啊？上千亿个星星，就算是电脑想要记住这么庞大星系也得半天吧？一帮蠢猪！你说什么呢？小孩，你找到过关的办法了吗？这么庞大的信息，不管什么人都记不住吧？现在就有请双方选手尽快的记住这张图。10分钟之后，比赛即将开始。10分钟。你记那边，你记那边，记中间。妈妈，怎么了，小鱼？我有办法通关。我有办法通关。你知道怎么通关？多简单，通过引力公式把星星的位置都计算出来。不用看了，这么庞大的信息量，短时间之内根本不可能记得住。小邻居，能问
怎么影响这一关？引力公式，只有用引力公式才能计算出星图之中空缺的位置，只有这样，我们才有可能赢下这一局。可就算是通过计算，也不可能办到吧？这得是多大的计算量？人脑真的可以算出来吗？你忘了，我们寇国是拥有最先进 AI 技术，通过 AI 技术，我们可以很轻松的就能计算出来引力关系，而且我们的领队也早有准备。这帮愚蠢的龙国人竟然还想用这么愚笨的办法对抗寇，真是可笑至极。10分钟时间到，请双方选手拼出星图。你们这是在算什么啊？你干什么？你记住了吗？你就乱拼！你给我停下来！小鬼，你连正式队员都不是，你要是害得我们输了，你担得起这责任吗？小雨他没有乱拼，这些拼图的位置是他自己计算出。计算出来的引力公式，你们试图想用引力公式算出拼图的位置？如此大的计算量，该不会有人算得出来吧？你不能，不代表别人不能，能让一下吗？你小子，完成。哎，这小子还要给我多少惊喜？这引力公式的计算量，就算我们所有人加起来，也算的没有这么快。这小子的大脑简直就是一台超级计算器嘛！哎，快看，寇国队也快拼完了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感觉今天这场比赛就是这小子和小野健太郎2个人的对决呀！这真的能全部记住吗？我连看都没有看清楚。光是缺少了这一小块图片，里面就包含了上万颗行星。只有10分钟时间，我们怎么可能记住？少废话，能记住多少就拼多少，就10分钟，不信他寇国队能全部记住。真是一帮蠢货啊！跟这种人做对手，简直浪费我的时间。难道那小鬼也想到了要用引力公式来计算星图位置？这个小鬼真的有问题，我想到的他全都想到了。奇怪，我之前怎么会没有听过他的名字？那小林君今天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就算他知道了又怎么样？这么庞大的计算量，人脑是根本无法完成。让他算，我就不信这个小鬼算得过 AI。小雨，你这次不仅要赢下来，还要让你血战血潮。他们竟然拼完了，怎么做到的？肯定又是那个小孩，这个小孩简直就是个妖孽。他们也是在用引力公式计算出拼图的位置，仅凭大脑的计算，怎么可能比得过 AI？ 这局赢定！观众朋友们，现在2队几乎同时完成了拼图，第3局究竟会鹿死谁手呢？结果马上揭晓。就是这小孩拨通了1号专线，这小孩到底和李森坠机之谜有什么关系？这是这小孩的答案。李森坠机的时候，这小孩刚好从医院醒来，有这么巧的事吗？队长，那个寇国人眼睛上戴着的，好像是寇国最新研究的 AI 技术。这群寇国人好像是在作弊。队长，我们要不要？不要干扰正常比赛，我倒想看看这小孩有什么特殊之处。我们的1号专线只有2个人知道电话号码，一个是我，一个是李生。而李生刚刚飞机出事，还没有调查结果。现在我们已经查到拨打1号专线的人，拨打1号专线的就是这个小孩。这个小孩，他怎么会得到我们1号专线的号码？现在具体发生什么情况还不得而知。不过可以肯定，如果要了解李生追击事件，必须从这个小孩身上着手。高兰，你赶紧带人到节目现场，先弄清楚是怎么回事。是。小野已经开始拼了，难道他真的全部记住了吗？那我们要不要也开始拼啊？废什么话，赶紧！
不对，这明显不是这块啊！你们两个拖后腿干嘛？过来帮忙！你们这算什么？这人也太狂了吧，简直不把龙国放在眼里。太嚣张了！别轻举妄动，别忘了我们来这是干什么。谢谢太郎，你变狂了，是因为李森死了，你最强的对手就没了吗？不过你真以为你配当李森的对手吗？哪怕你背后是整个后国给你撑腰，却还是在学术上被李森虐得体无完肤。你研究了一辈子课题，却被李森几天时间证明毫无价值。现在李森死了，你又觉得你行了吗？我可说实话，谁告诉你这些的？刚刚节目组完成了计分，根据我们的计算，寇国队正确率80%，打破了这个项目的记录。哟西，以后我们一定啊！曹博士，我们不能把宝压在这个小孩身上吗？现在来宣布龙国队的成绩，龙国队已经落后了10分。如果这一局再次拉开分差，想要翻身的几率将会变得更加渺茫。龙国队的成绩是，我宣布，还是不能草率。万一这小子是乱拼的，我们岂不是输定了？我给答案就是正确的答案。我们凭什么相信你？蠢货，难道你们还没有意识到吗？你们已经输定了！仅凭一个公式就想计算出星图的位置，简直可笑！你们觉得可能吗？不如我给你们建议啊，现在立刻就承认你们龙国都是一帮无可救药的废物，然后认输离开，免得让全世界都看到你们这副可怜的样子。听见没有？你假装要鞠躬道歉啊！火货，让我给他鞠躬道歉。曹想，你别太过分啊！现在结果还没出来，你就上赶着跟人求和。你要道歉，你自己去。道什么啊？等结果出来，求和还有用吗？你们不道歉，我道歉啊！好，我接受你的道歉。你还有没有尊严？我为的就是龙国的尊严。以为输了比赛就好了吗？这曹翔也不行，对，这求和未必是件坏事。这一局啊，我们确实是输不起，不过下一局是我们传统的优势项目，我们肯定能翻盘。老东铁我，你是什么人？这台 AI 机器名叫天照，它每天能够跟自己下上百万局棋，早就已经进化到了人类无法战胜的阶段。曹博士，你所谓的冠军头衔，不过就是小丑身上最后的一块遮羞布。哼，围棋是我们人类的艺术，他一个电脑会不？那不妨试一试。连队，我要代替曹博士参赛。小子，你连棋子都拿不稳，怎么替我比赛？连队，还是让曹翔上吧，这围棋就是他的强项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是遇到这种对手，恐怕是曹翔也无法对付的。天照的底层算法是我写的，我知道它的漏洞，让我来，我能赢。你说什么？你写的？没法跟你们解释这么多，让我来，我能赢。站住！你小子是不是疯了啊？说了哪门的疯话？这事我没法解释，就你们要相信我。把这个给他。等等，刚才小雨计算的星图竟然正确率是100%！什么？你上哪知道这些的？谁告诉你的？这
这不是 AI 吗？这个 AI 底层代码还是李森设计的，有什么稀奇的？不过节目并没有说不能使用 AI 辅助，所以你不用紧张。但是你真以为 AI 已经能战胜人类了吗？少跟我虚张声势！你难道以为仅凭你的脑力就能算得过我寇国最先进的 AI 吗？叔叔，我们比赛结果吧。好，接下来我宣布，等等，小野姐，不如这局比赛我们算和局。我知道你也没有必胜，我也不想冒这个险，不如这局我们不如算和局，下一局我们再定胜负。你干什么？跟寇国人求和？狗嘴！你是队长，我是队长啊！这场比赛关乎我们龙国的尊严，却不能把比赛的胜负交到你一个毛头小子身上。好，既然你想求和，那我就给你这个机会。不过，得让这个小鬼给我鞠躬，为他的失礼赔礼道歉，我就可以算这局是平局啊。准确率100%，这个小孩刚刚靠人脑计算赢了 AI。局长，我感觉这个小孩就像另一个李森一样，一个普普通通的小孩，突然变得这么可怕，这绝不是偶然现象。通知上层，我们可能很快就会摸清楚李森坐的飞机为什么失事。是。经过两队协商，上一关决定以平局结尾。我们将不再公布上一关的比赛成绩，两队继续维持在10分的分差。那么接下来这一关呢，就是决定胜负的最后一关。这一关获胜者将获得100分，来决定比赛的胜负。这一关就是围棋对决。终于到最后一关了，无论前边输多少，只要拿下这一关，一定能够翻盘。你就这么自信？你是不知道吧？曹博士仅仅用业余时间研究围棋，就已经获得了2次围棋世界冠军，对付寇国队绰绰有余。跟他废什么话呀？一个小屁孩，知道天有多高，地有多深吗？井底之蛙，难道你们不知道寇国的 AI 围棋技术早就已经打败寇国棋院无敌手了吗？你们的对手是他。龙国队下了天元，这究竟是何用意啊？这是李森的新人布局。天照 AI 竟然陷入思考，难道这一招棋也难住他？这怎么不动了？太棒了，臭小子，连 AI 都觉得自己要输了。不可能，这电脑是不是坏了？它当然没坏，这个 AI 底层算法是我设计的，我知道它的逻辑，它已经算出来自己输了。你写的，你因为我就是李森。不可能！你们看，电脑上显示 AI 重新进行了评估，现在的胜率只有0%。曹江，你先上一边去，这盘棋就让小雨来下。小鬼，这台 AI 下过的棋局比存世所有棋手加起来，你输定了。云妹，徐正宇能赢吗？人和 AI 下得过吗？围棋是人类对抗 AI 最后的步骤。围棋的棋盘呢是19×19，每一步的走法约为250步，整盘棋上的可能局面数超过宇宙原子总数，而传统计算机的暴力穷举法完全不可行。但是这次寇国队带来的这个 AI 与以往似乎有些不同了。如果天照 AI 能够通过自身学习提高棋力，每天下100万局棋，
恐怕啊，这已经不是人类所能与之抗衡的。小鬼，这台机器的自我评估胜率已经达到了80%，你这开头的布局太差了，你已经过了。天照的弱点在于过度依赖对现有棋局的学习，但只要是没见过的棋谱，能打乱他的逻辑。可惜天照学习过人类历史上所有的棋谱，那他有学过李森的布局吗？连 AI 都怀疑人生了吗？这小子，这还是人吗？竟然下赢了天照 AI， 难道他真的是李森？但这也太匪夷所思了吧0%，你可是我寇国最先进的技术，你怎么会让我输给一个龙国人？我不信，我不信 ！AI 是人制造出来的，只要是人制造出来的，就有它的弱点。你下呀！认输了，废物东西，废物东西！好，天哪！天照 AI 竟然选择了投子认父，我们看到了什么呀？以人类身躯，竟然战胜了最先进的 AI！让我们恭喜龙国队获得最后的胜利，加100分！让我们恭喜龙国队在最后一盘决胜翻盘，拿下了比赛的胜利，更赢得了全球超级大脑巅峰赛的总冠军。小雨，也太棒了吧！妈，我还有点事要处理。就算你赢了，那又怎么样？我的天照 AI 一定会进化成为那种你战胜不了的程度。飞机失事当天，是你篡改了动力系统的电磁代码，对吧？你在说什么？你以为你窃取了李森对 AI 的研究，就能让你登堂入室吗？你永远成不了李森，哪怕他死了。小野健太郎，你涉嫌谋害李森博士，请配合调查。你搞清楚，谁杀人了？拿出证据来！拿出证据来！放开我！小雨，不对，你究竟是谁啊？我怎么感觉你好像变了一个？我就是你的儿子呀。不过从今以后，我会用这份力量保护你，包括整个龙国。妈，喝点水。小雨，刚刚那些动作是谁教你的？徐佳，面对下轮的难度会升级一个档次，而且对手是寇国新一代最强的小野健太郎。你需要换人吗？叔叔，我妈妈肯定能行的，不用换人。面对，刚才这个女人不过是运气好了的，您不会真的以为她有这个实力解开13阶魔方？也没见你一起。来，徐佳，那你怎么想？我想继续参加比赛。林子叔叔，我能上台给妈妈当助手吗？哎，小屁孩，别添乱。好，再一会儿啊，你也上台，就给你妈妈当助手。走吧。欢迎继续收看超级大脑巅峰赛。现在，龙国队和寇国队均只有一位选手完成了魔方还原，现在比分是30分比30分，比分持平。但是下一轮的难度恐怕会超乎所有人的想象。哦，下一轮的题目是什么呢？下一轮是微观变水。
选手们需要从这500杯水当中抽选出1杯进行观察，随后将选出的这1杯又放回到500杯水当中。选手们需要从这500杯水当中找到自己刚才观察的那1杯。这怎么可能做到？终于有点意思了。